庸人自扰，甩不开，转一个弯，没那么难。当慢着体温散去，我说为什么你要流泪不流汗？一起去跑步，请不要说不，我们的节奏是吸两口再吐，用这样的速度，地球的忙碌都跑在半路。一起去跑步，也许有岔路，也许被斑马挡住，至少我们没有什么到不了的路。有多少庸人